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邓师傅啊。这一台电视遥控也开不了机啊，按这个按键也没反应，按开机按键也这个屏幕也不亮啊。正常的话应该要按遥控开关，或者是按这个按键开关，这个灯会变蓝色啊，这样才能开机。好，我们打开看一下什么情况。这个电视机我们已经拆开了啊，就是整一块板的啊。一体版的，这个是遥控接收头、指示灯跟这个按键。我们先来量一下按键啊，先检查一下这个开关按键，看是不是好的啊。这个第一个键就是电源键啊，电源开关按键我们量一下，这样，说明按键没有问题啊，按键是好的，按键是好的，我们插电。来量一下它的电压啊，量一下给遥控这边供电的电压，这个打地线，这边4.8伏啊，这个电压偏低，这个应该是5伏给这个接收头供电的，这个电压低了啊。这边有个12伏正常啊，那这个我们可以判定一下它的这个电压5伏电压被拉低了以后，这个可能按键也不起作用了，因此我们就拔掉这边，把这个拔掉，再来量一下它的电压啊。这边5伏正常，这就正常了啊。接上这个插上这个排线的时候，它电压不正常，不插的时候有5伏，那么很明显就是这边短路了。短路了的话，我们就直接换一个接收头，来看一下效果啊。好，我们来把这个接收头拆下来啊，这很好拆的啊，这一焊就掉了啊。这个接收头。我们用这个接收头啊，这个一个新接收头，把它装上去试一下。先打一下，把这个角打一下焊丝啊，好焊一点。好了，我们把这个新接收头我焊上去了，我们先来试一下。这个旧接收头我们已经拆下来了，新的装好了，我们插电试一下啊，看一下效果。先插电，来量一下它的电压啊，电压恢复正常5伏了啊，就说明就这个接收头坏了啊。我们再来按一下遥控。按一下遥控啊，变蓝灯了，正常了，它已经启动了啊。我们再看一下，好 ，OK， 这就修复成功啊。希望这个视频要对大家有所帮助，点赞关注我，谢谢。